成功教育致力于帮助有志报考美国前50名大学的学生完成自己的梦想，迈向成功的第一步。成功教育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波士顿新闻。今天新闻的主要内容有：强风暴今日突袭波士顿，假期前夕或迎暴雨大风；波士顿斧头南路怒袭人案曝光，警方通缉27岁嫌犯；波士顿人口几近恢复疫情前水平，郊区与门户城市持续吸引新居民；新罕布什尔购物中心附近命案，41岁男子遭刺心致死；罗德岛知名海滨餐厅突发大火，全毁于风口浪尖。强风暴今日突袭波士顿，假期前夕或迎暴雨大风，准备好雨具。今日，一场罕见的季末东北风暴 Nor'easter 将席卷大波士顿地区，带来强降雨和猛烈阵风，恰逢假期前最后一个工作日。据报道，昨日夜间起天气转阴并出现零星小雨，至今日清晨，降雨将转为持续性大雨，下午和傍晚雨势增强，通勤高峰期恐影响出行安全。此次风暴预计将带来1至3英寸的降水量，同时伴有40至50英里每小时的阵风，尤其沿海地区受影响最为严重。受强劲东北风影响，海岸线局部可能发生轻度积水和干扰性洪涝，不过暂时预期不会达到严重水位线。气象部门已发布首要天气警报 First Alert， 提醒居民警惕恶劣天气，合理安排行程，确保安全。波士顿斧头南路怒袭人案曝光，警方通缉27岁嫌犯。波士顿警方通缉一名涉嫌在 Brighton 地区持斧头进行暴力攻击的男子，该事件被民众手机拍下，并在社交媒体上广泛传播。案件发生于5月16日晚11点45分，地点为1032 Commonwealth Avenue 附近。警方已确认嫌疑人为27岁的 Andrew O'Brien， 来自 Belmont， 目前仍在逃。Brighton 地方法院已对其发出逮捕令，罪名包括持危险武器攻击及恶意破坏财物。视频显示， O'Brien 在高速追逐导致受害者撞车后，手持斧头猛砸对方车辆车窗与挡风玻璃。目击者 Matt Silva 回忆称，他完全失控，根本无法沟通。据称， O'Brien 在犯案后沿 Babcock Street 朝 Brookline 方向逃逸。警方呼吁知情者拨打617-343-4256提供线索。波士顿人口几近恢复疫情前水平，郊区与门户城市持续吸引新居民。根据最新人口普查数据，波士顿2024年人口为67万3458人，仅比疫情前的2020年减少 0.3%， 几乎完全恢复至疫情前水平。相比2019年的高峰仍少约 1.9 万人，降幅为 2.7%。在疫情期间，波士顿和其他大城市如纽约、洛杉矶和旧金山均出现人口流失，原因包括远程办公普及和生活成本高涨。然而，波士顿的人口流失相对温和。与城市形成对比的是，麻州的郊区与门户城市吸引了大量新增居民。其中，伍斯特在2020至2024年间增加了8811人，是全州增幅最大的城市。虽然麻州整体人口增长约为 2%， 落后于缅因、新罕布什尔和康涅狄格，但波士顿大都会区在2023至2024年间增长了 1.2%， 是疫情以来最快的年度增幅，也在东北及中西部大都市中居首。新罕布什尔购物中心附近命案，41岁男子遭刺心致死。本周一，新罕布什尔州 Derry 发生一起致命刺杀案，一名男子在 Holt Commons 购物中心后方被发现倒地，后经抢救无效死亡。
警方确认死者为41岁的 Guo Lin， 死因系心脏部位刺伤，属他杀。目前尚无嫌疑人被逮捕，案件仍在调查中。案件发生于周一上午11点21分，地点位于 Peabody Annex Road 商业区附近。州警与地方警方呼吁知情者通过603 MCU-TIX 匿名热线或电邮 mcu@dos.nh.gov 提供线索。尽管案发突然，警方表示暂无证据显示对公众构成持续威胁。案件引发当地居民关注，调查正在紧急推进中。罗德岛知名海滨餐厅突发大火，全毁于风口浪尖。本周二凌晨3点45分，位于罗德岛 South Kingstown 的 Matunuck Oyster Bar 突发大火，整栋建筑严重受损，基本报废。所幸无人受伤，起火原因仍在调查中。火势由建筑后方和2楼迅速蔓延，35名消防员奋战约90分钟才控制火情。海风加剧了救援难度，罗德岛环保局也因临水位置到场支援。这家自2009年开业，被誉为池塘到餐桌地标的海鲜餐厅，是当地经济支柱之一，备受食客喜爱。曾登上 USA Today 年度最佳餐厅榜单，其特色菜蚝肉香肠蛤蜊更入选2023年度佳肴。我们很遗憾地看到夏天即将到来，这家本地地标却被摧毁。消防局长 Steven Pinch 感慨地说，盼望餐厅重见归来，带着更多希望迎接未来。以上是这次新闻的全部内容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中国高考生直通美国威斯康辛大学麦迪逊分校本科。威斯康辛大学麦迪逊分校创建于1848年，位于美国威斯康辛州首府麦迪逊，是一所世界顶尖的著名公立研究型大学，也是美国大学协会和10大联盟创始成员，被誉为公立常春藤大学。威斯康辛大学享有很高的学术声誉。2023 US News 全美排名第38名，2023 US News 最佳公立学校第10名，2023 QS 世界大学排名第83名。此外，威斯康辛大学麦迪逊分校有25位诺贝尔奖获得者和12位美国国家科学奖章获得者。它的教育学、社会学和人类学全美第1，生物科学全美第3，工科全美第4，艺术全美第11，计算机全美第12，商科全美第15。除学术强势外，该校的自然与人文环境也非常顶尖。学校位于威斯康辛州首府麦迪逊，校园夹在门多塔湖和曼诺纳湖之间，每年都被美国杂志评为最适宜居住的地方。2012年，威斯康辛大学首次来到中国，为中国优秀高中生提供一个进入该校深造的便捷通道。